好，欢迎加入大爱十点新闻，我是林国昕。一开始先来看到，再过半个多月时间就是清明节，今年清明连续假期呢一共有五天。为了服务返乡扫墓的旅客，台铁推出了清明节疏运计划，从4月3号开始，一连七天，全线都加开各级列车高达316个班次，其中区间车的部分也提供优惠票价，台北到宜兰100元，台北到花莲呢是200元。只是提醒您，想要抢票的民众，记得3月20号凌晨要上网订票。每到连续假期，异乡游子要返乡，都得上演火车抢票大作战。台东到台北的火车票一票难求，平常就很难买了，不要说廉价，有位置的我们就买到那边站位，在那边再补那个有座位的。因应接下来五天清明连假，台铁启动疏运计划，从4月3号到4月9号，全线加开各级列车316班，其中最被关心的东部干线共加开196班，包含8班实名制自强号专车，以及30班从树林发车的优惠区间快车，并在3月20号凌晨开放网络订票。那有30班是针对东部地区，我们加开了树林花莲的优惠的区间快车。那提供的优惠是，台北到宜兰是100块，然后台北到花莲是200块。实名制专车总共8班，那是在3月28号早上6点，可以开放，身份证是 UV 开头，还有涉及花莲的民众上网预订。此外，台铁也正着手规划全面更新订票系统，解决民众的订票难题。要是测试顺利，最快在年底新系统就能上路。那新的系统的话，我们会透过电脑自动来替大家来做一个媒合的动作，然后就不用像以前一样，可能，我要到台北要到花莲，我可能要台北宜兰一张，宜兰花莲一张，以后就会，你上网订票的时候，电脑就会自动帮你配位。新的票务系统每分钟可以处理达60万笔的订票业务，也能事先知道车厢与座位，并推出智慧型手机电子取票，让民众回家的路更方便快速。大爱新闻雷亚李明华台北报道。空污问题令人伤脑筋，想要为台湾的空气污染呢找出污染源，中研院和德国的科学团队合作，特别出动了空污机，运用精密的仪器呢分析大气结构以及化学成分，要解析台湾的空污到底是境外还是境内污染。这台来自德国的高空研究飞机，未来在这个月呢会飞行在台湾上空，要收集空气污染源的数据。小型湾流飞机里头装载的都是高精密仪器，气胶织布衣，它可以及时的量测，比如说 PM2.5。能测量大气中的气体和悬浮为例，高空研究飞机机龄5年，过去替南欧多国搜集空污资讯，最大特色是能高低空采样大气结构和化学成分，从对流层一直到平流层，整个空气化学成分跟它的污染物是一直在变化中啊。那你要得到比较全面的了解，当然你就要把每一层的空气污染物都收集，而且分析得很清楚。And we measure this complex mixture, which at the end of the day we're all breathing, okay? And we are looking at how it's changing as it comes from Asia to Taiwan, or as it comes out of Taiwan. 高空研究飞机亚洲首站选择台湾，主要是要了解台湾的空污到底是来自北方大陆，还是南方印度的生殖污染，或是台湾本地。是一个非常高精度的化学实验室，整个搬上天空来飞行，那得到了资料结果呢，非常可靠的。研究飞机飞行区域将会是在台湾东海及南海上空，要把搜集来的宝贵数据提供给环保署，来防治空气污染。大爱新闻前线王昭忠台南报道。最近天气回暖，但是还是要注意身体健康，特别是流感，因为最近呢网络就流传全球将会大爆发新澳洲流感，可能会有3000多万人口死亡。不过疾病管制署呢郑重的澄清，当前澳洲流感并没有新型的病毒株，至于要预防流感的话，依旧要勤洗手、戴口罩。网络影片中，专家警告全球将爆发新澳洲流感，在短短200天就能夺走3300万人的性命，累计超过1000000人点阅。不过，多数民众看了还是半信半疑。我就跟他说啊，要先去 check 一下这个 source 比较重要，这样子。除非有首度案例吧，在台湾有案例啊。
对啊，不然这就是一个影片而已。类似传言接连在不同网站散播开来，内容都是禽流感病毒变异，从野生动物侵入人体，新型病毒株将和流感结合，变得更致命。对此，疾管署大力反驳，查证去年澳洲疫情虽然比往年还严重，却没有失控。那我们要郑重声明呢，这个并不是一个真实的报道。澳洲流感就是去年七月的流行在澳洲的 H3N2， 那是一个季节性流感。现在台湾是流行的是 B 型流感。类流感门急诊就诊人次的话，上一周的就诊人次是102,700余人次。疾管署监测，国内流感疫情虽然趋缓，上周仍新增14例流感死亡个案，其中年龄最小是北部的1岁女婴，患有免疫缺乏疾病和先天心脏病，也没接种流感疫苗，家长还是要提高警觉。住院之后，那是并发肺炎，那合并其他的细菌以及其他病毒的感染，大概在住院一个多月之后就是往生。流感病毒主要透过飞沫传染，加强手部卫生，养成预防习惯，在季节变化时避免传染病趁机作乱。大爱新闻蔡依林、梁家明台北报道。另外，连吃东西也要特别的当心。最近澳洲跟南非呢都传出很多人感染李斯特菌死亡的案例。医师提醒，感染李斯特菌的话，可能会导致孕妇流产，免疫力比较差的族群，甚至呢会引发了败血症。因此，食物一定要煮熟，而食用蔬果之前也要彻底的清洗干净。崇尚自然饮食，不少人喜欢吃生菜，不过要特别注意，生食可能感染致命的李斯特菌。蔬菜、水果，像肉品。像乳制品这些都有可能会造成感染。李斯特菌是自然界常见细菌，容易污染食物。近来在澳洲跟南非传出多人感染死亡的案例。这类细菌最大的特点是耐低温，即使冰箱冷藏依然能够繁殖。在我们一般观念里面，食物其实是可以抑制很多细菌的一个繁殖，但是对李斯特菌它是无效的。72度C 以上，李斯特菌才无法生存，因此食物最好充分加热。食用生菜、水果之前要清洗干净，免疫力差的族群避免生食，以免感染并发重症。它的症状主要就是发烧、恶心、呕吐。对于一些免疫力比较差的，譬如像年纪大的病患，那像孕妇之类的，它可能会有侵袭性的感染、败血症，甚至脑膜炎、脑炎。那死亡率可以到达那个25%。不过也不用太过恐慌，注意别食用未经杀菌的生乳及乳制品，另外容易腐败的食品。分切蔬果、凉拌蔬菜、剩菜等等，不要以为冰着就没事，要尽早使用完毕。大爱新闻张国端、吕月维台中报道。前两天，大爱新闻是接连报道稻米生产过剩，以及呢小麦进口数量有逐年增加的现象。面对饮食习惯的改变，这种现象呢恐怕是会越来越明显。于是最近有业者推出米麦融合的食物，把米谷粉掺入在面粉当中。民众就在不知不觉当中呢，可以多消费米食，而且比较健康，也比较不会过敏。今天的专题报道带您一起了解。你喜欢吃饭还是吃面？饭。那你知道饭从哪里来？麦子。饭是米做的，面粉是什么做的？就不知道。米饭和面包，这一代孩子几乎天天吃，但不太关心。知道小麦跟那个稻米怎么分吗？不知道。五谷不分。那我们知道哈，这些对小孩子哈，长大之后他们根本不晓得说，米饭或是哈，做了馒头到里面来的。也许没看过稻穗和麦田的真实模样，但孩子每天吃的主食都摆脱不了这两种。农粮署统计，每名国人每年吃米44.5公斤，吃麦37.9公斤。换句话说，摄取面食和面包的总量是吃饭量的85%，显示台湾社会进入米麦双主食的年代。小麦颗粒碾磨加工制成面粉，可塑性强的面粉产品琳琅满目。其实稻米磨碎加工后也可制成米谷粉。大多数面粉可以做的这些产品，
都可以用米粉来取代。口感其实当然这两个没有办法完全一样。农粮署曾经补助面粉业者改制米谷粉，可惜市场反应不佳，于是政府和民间最近祭出新招米麦融合策略。这个里面有在地的无毒小麦跟糙米，那这个大概煮十五分钟，让它成粥状。米和麦混合后放入果汁机，请喝。好，谢谢。虽然无糖，但依然甘美。原来小麦跟稻米的结合可以这么的麻吉。当米遇见麦，成了水乳交融的饮料，也可以是爽口的松饼。我们这里面有10%的米谷粉，然后还有就是90%的小麦粉。米麦搅拌均匀，加蛋和鲜奶，搓揉后裁切，放入烤箱。20分钟后，一道米麦混合的甜点出炉了。它会比较充满米香，然后还有带一点麦香。那咬起来的口感也比较不会像全麦做的那么松。米麦融合面食的风味不减，而且比光吃面粉更健康。因为医学界发现，小麦含有一种特殊的麸质蛋白。水稻是没有麸质的。那我们知道，其实麸质是一个很容易让人过敏的一个物质。面粉制品比米谷粉制品 Q 弹有嚼劲的原因，在于稻米没有的麸质蛋白。但这种物质也是过敏源。小麦里面的麸质，那它其实对人体并不是那么的健康。口感来说，面粉好吃；营养而言，米饭胜出。专家说，两者兼得方法就是米麦混着吃。新时代新观念，消费者吃饱也要吃好，唯有把粮食变成粮食，才能找回人与食物、人与人之间的美味关系。外电消息来关注尼泊尔空难的后续。尼泊尔加德满都机场前天有一架客机在降落的时候起火燃烧，导致有49个人死亡。其实这座机场呢，因为地理环境非常的特殊，地势非常的高，本来呢就不容易飞行。最近70年以来，已经发生超过70起的坠毁意外。这回空难是近年以来最严重的一次。有生还者回忆事发当时的情况，依旧是心有余悸。空难现场，飞机残骸一片焦黑，不难想象事发当时情况多紧急。生还者沙克雅回忆逃生的过程，仍心有余悸。他和朋友靠着打破另一扇轻微破裂的窗户，才死里逃生。他说，空难发生前，飞机一直忽上忽下，忽左忽右，他一度以为是遇到乱流。由于没有广播，起初还不觉得恐慌。忽然之间，飞机就开始紧急迫降。停下后，有段时间他和朋友都还不清楚发生什么事，看看四周，才发现人们都在尖叫。尼泊尔加德满都机场临近喜马拉雅山区，地理关系本来就不容易飞行。从1949年开放飞机降落后，发生超过70起飞机或直升机坠毁的意外。这次空难也是当地自1992年167人罹难之后最严重的一次。大爱新闻陈小林编译。继续带您看到暗夜里头出现龙卷风的情况，这是意大利南部城市出现了龙卷风，带来不小程度的破坏，市区街道是一片狼藉。民众从远方呢拍摄到龙卷风正在吹袭的画面。就在大家议论纷纷的时候，还出现一道强烈的闪电。意大利南部城市在龙卷风席卷过后，画面当中看到巨大的招牌压垮汽车，大树呢横倒一地，就连卡车也被吹倒。还好呢是没有传出人员伤亡。南欧国家克罗埃西亚最近的气温回升，积雪开始融化，只是融雪之后却带来严重的淹水灾情，还引发山崩。已经残破的房屋还在不断的崩落瓦解，山坡大片土石也缺了一大角，所幸居民及时离开，逃过了一劫。克罗埃西亚的融雪呢，造成中部城镇山崩，那么地质不稳
已经回损的房屋摇摇欲坠。总理到灾区出席紧急灾后会议，他承诺地方政府会提供协助重建房屋，只是到目前为止，融雪的灾情还在持续的发生当中。相反的，美国东北部新英格兰地区呢，目前却还在下雪。上个星期，当地才历经两波暴风雪的天气，这个星期呢，又有一波强烈暴风雪来报道。风雪相当的大，眼前全是厚厚的白雪，民众是忙着清除道路还有家门口的积雪。另外，在波士顿还有麻州其他地区，也是呢强风大雪的坏天气。缅因州整个沿岸地区呢，也被气象单位列入警告范围里头。继续来关心国际间的其他新闻焦点，一起来关注国际大小事。美国总统川普以国家安全为理由，禁止一桩并购案。另外，联合国指出，委内瑞拉的难民人数持续攀升中。联合国说，从2017年开始到现在，约有10万委内瑞拉人成为难民。从2014年到现在，委内瑞拉寻求庇护的难民暴增2000%，巨幅增加的时间落在过去14个月。是不是有人被遣返？联合国没有回答，只是呼吁南美洲各国要团结协助委内瑞拉。California's sanctuary policies put the entire nation at risk.They're the best friend of the criminal. 美国总统川普上任后首次到加州，指责加州不配合国家移民政策，同时视察加州圣地亚哥郊区和墨西哥边界，依照自己想法盖好的围墙样本，高9公尺。墨西哥境内也出现不少反川普的人潮。川普的惊人之举，还有推特治国最新一个贴文，是公布撤换国务卿提勒森。由中央情报局长蓬佩奥接任，提勒森从非洲短期出访，才刚回国几个小时之后就被炒鱿鱼，而且还是幕僚告知，川普没有提出任何解释。在财经方面，川普也以保护国家安全为理由，禁止新加坡网通设备大厂博通以1170亿美元（约台币3兆4500亿元）收购美国行动晶片高通，科技史上最大规模的并购案宣告破局。大新闻，许淑妹编辑。澳洲黄金海岸的慈济之工到伊普市办理今年第一次的食物发放，现场也安排素食推广，并且响应全澳清洁日的活动。短袖背心，看民众的穿着可以想象三月初的伊普市出奇的炎热。不过黄金海岸慈济志工在布拉索区的食物发放活动，225户人多而不乱。加菜熊盖赞，不论听得懂不懂，动作简单容易理解。每次相聚，慈济志工总是分享时事，并集结大众的祝福，将传送给需要帮助的地方。发放日适逢全澳清洁日，志工也带着好几位小朋友捡起整个购物商场周围的垃圾，把爱心奉献地球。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澳洲报道。仁义之爱不只改变一个人的身体状况，也改变一个家庭。慈济菲律宾分会在最近的眼科义诊当中，帮助罹患白内障的老先生经过手术重见光明，而他的家庭生活也因此获得大大改善。77岁的伊尔尼斯多罹患白内障，因为行动不便，多数时间不是坐着就是躺着。他的太太也失明后，夫妻俩上厕所、生活起居都得女儿搀扶。Kita kami kahit papano, kahit ganito na edad namin, parang kung nakakita kami, masayang masaya. Kung pag hindi kami makakita, siyempre, paano pag siya namin, kung naman makita ang mga anak, mga apo, mga kamay.两个女儿为了照顾父母，没有外出工作。Po ako namin nag-ambag-ambag kami magkakapatid. Natawagan ko po sila kung kailangan namin ng pangpagamot, pambili ng pangpamasahe, papunta ng ospital.
Ganun po yung ginagawa. Anong hirap umulan, bumagyo, nandyan po sila sa likod namin, magkasakit kami o ano man mangyari sa amin. Hindi nila kami pinampababayaan. Kaya po ngayon, ito lang po. 家里多数开销靠第五个女儿艾米丽塔，结婚生子的她住在外面，销售化妆品赚的钱非常拮据。Si ano siya dati siyang masayahin ni, parang nawala sa kanya kasi yun. 伊尔尼斯多的孩子都很孝顺，分工合作照料双亲，奇迹援助伊尔尼斯多眼科义诊，减轻家庭负担。Now that he can see with one of his eyes.Hindi na siya kailangan bantayan ng isang anak niya. And that child can, you know, earn money, do work, and that's an additional income for them. 帮助一个病患，帮助一个家庭。戴新闻佐纳斯、黄玉杰、罗约翰，菲律宾报道。有句话说，名师出高徒。知名陶艺家彭雅美，她从事呢陶艺创作将近30年时间。最近，彭老师指导的学生参加全国陶艺比赛，特别以狗年为主题，纷纷获得好成绩。就是有些人他思想就是比较没有那么好，然后就像是脑子里面就是有一些不好的东西爬出来。用陶土表达对现代人的看法。杨玉道学习陶艺将近7年，今年参加全国陶艺竞赛，拖把狗获得佳作。陶土可以做各种东西，你想做什么就做什么，所以就觉得这方面很有趣，然后让我比较有成就感。在国小低年级组获得特优的乌若河，学习陶艺才1年，以妹妹作为灵感来源。那一只小狗就是在做我的妹妹啊，她就是很调皮，然后很爱跟我玩，然后常常就趴在我头上，然后就很可爱。另一位施志浩在参赛过程中一度想放弃，在老师的鼓励下跳脱形象的框架，用抽象线条呈现作品，意外夺下国中组特优奖。因为毕卡索他的画作是一个脱离那个框架，他就是一个不是长成像那东西的形体。我要一直在不断打破它，不断的要想，有感觉，有故事，有想法，有情绪，甚至呢让他自己觉得他喜欢的作品，就是一个好的创意的作品。打破框架，彭雅美鼓励孩子们自由创作，在艺术世界里自由挥洒。大新闻江嘉荣国家华联报道。新闻最后带您看到中国大陆的黄山，初春的时候降下罕见的霜，形成特别的美景。以上是今天的大爱时点新闻，我是林国兴，我们再会。